就是我们刚刚结束昨天的一个拍摄，昨天的一个拍摄呢，就是当今两位非常酷的男女，非常年轻的男主演，一个就是周震南，还有一个就是欧阳娜娜的一个《Bazaar Mini》，一个新的一个把它的电子刊的 APP 的一个拍摄。我们觉得这次拍摄很有意思，所以今天也是正好作为一个视频的形式来跟大家来一起来分享一下。那么安静，拍摄想法，其实在最早的时候，编你们在找我聊的时候，其实这次是一个非常年轻的一对艺人嘛，但他们说是一对，但他们并不，我们并不想拍成那种 CP 感，然后更多的是，反正其实是当代非常年轻一代或者是未来的那种年轻人的一个心理吧，好像是更生活在虚拟的世界。因为我知道我的朋友，也有一些朋友跟我说过，现在的很多年轻人已经大家已经都不用微信了，好像男的也不用微信，然后觉得微信是一种很老的一种沟通的方式，更多的是用的是 QQ 空间。我就很奇怪，因为 QQ 空间其实存在在我那个年代 ，QQ 的年代，为什么大家用 QQ 空间？因为 QQ 空间跟游戏连接得很紧，所以大家可能对于现在的游戏啊，然后哪怕是一些的cosplay 或者是动漫的东西的一些的喜爱，其实更多的年轻人是生活在那种更希望自己的精神世界是生活在一种很虚拟的世界中。所以我们这次拍摄两个人的时候呢，更有点像是一种新一代的年轻人的关系，那种关系可能并不是恋人，然后也不太是朋友的一种第三种关系吧。很关键的东西，今天拿到了这里，非常关键的一个东西，大家可以猜一下这是什么？这个毛线球其实是，我们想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复刻的一个版本，复刻的是当年有一个非常经典的一个封面，葛优和舒淇的一张封面，然后那个有一个红色的一个毛线织出了一个 A 字，然后那 A 是到把大的那个 A 上。对，所以多少年之后，我们今天其实也在新的年轻人、新的一对男女的拍摄封面的时候，其实也想融入一些原有的经典的属于芭莎元素的内容的东西。所以我们这次也是这个线已经掉了。就是想融入一个新一代的这种的连接的元素。恋爱难难，对，我觉得对你来说，这个男最大的特点是什么？对，他那个单眼皮太单了，特别单的一个单眼，所以那个是一个特别强化的一个点。所以其实在这次拍摄中，我挺想把那个点给强化出来的。所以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也设计了一个小的一个细节，让楠楠这次也是他第一次涂甲油，然后在甲油的那个指甲上画了一只眼睛，有时候会放在这个地方的时候，我们看到是有一个眼珠的一个效果，还是比较酷的一个感觉。我们互动好，好尬哟！你别说，好好。欧阳娜娜其实这次你并不是我第一次跟她来拍摄，我觉得之前那次拍摄中，我记得她还是比较稚嫩的一些样子，然后有很多的动作是比较可爱的。但是这次有很大的一个改变，是因为最近其实娜娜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时尚的一个 icon， 她也有很多的一些自己的穿搭的一些见解，然后也有很多自己的vlog 或者是一些视频都会能够看到。他的出现，他其实是很有自己的穿衣品格、穿衣的风格和一些时尚的态度，所以他在拍摄的时候其实已经非常，我觉得非常游刃有余，然后拍的也是能够把自己的很多的个性拍出来吧。这次我们拍到了很多很有趣的一些画面，像是娜娜的一些特殊的一些的情绪吧。值得一提的其实是在拍到最后的时候，然后化妆师高健这边的灵感突发，然后在娜娜脸上铺了很多的面粉，然后那种质感其实是非常有趣。我当时特别想希望这张照片能够有一张大的脸的一张美容片出现，你能够看到很多面粉的一种质感。总结一下啊，其实没有什么可总结。